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熊哥。今天奶奶说啊，她才浇的一片菜啊，那菜里啊那个草比较多，她的眼神不照了，让我把这里的草啊帮我除一除啊。然后我过来的时候发现啊，这里确实有很多草，应该说的就是这片菜了，打算把这里草啊除一除。但是刚过来的时候发现这里啊有个烟棒，这里的菜地啊全是我奶奶的，没有人会过来。有烟棒说明啊有人光顾我们的菜园啊，说不定啊有人偷我们的菜了。干啥儿子？棍啊，给我棍是吧？啊，你看，死菜叶子，死草，很多。哎，这里是不是刚才有什么动静？听见什么声音没？听，这是我奶奶种的一个萝卜啊！哇塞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哇，看！哇，看，这是个啥？一个甲鱼啊，看见没？哇塞，看，还能往里跑。哦，一大甲鱼，看见没？哇塞！我说刚才怎么有声音啊？太近了，太近了，不好抓。我抓。出来！哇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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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！看见没？有甲鱼，野生甲鱼啊！看见没？好吓人啊！你看，咬人啊！我去，太吓人了！它想咬人啊！我的乖乖，这只甲鱼不小啊，还手里沉甸甸的。感觉至少啊，有个2斤多重啊，2斤多重的野生老鳖啊，在我们这里可之前啊，能卖上250块钱左右啊！哇，太爽了！哇，吓人不，儿子？吓人哈！哇，赶紧带回去，今天运气太好了。好了，喜欢我的可以关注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了，兄弟们！你带回去的，换钱买大挖机，好吧？好，走。兄弟。